OK，我看到咱们朋友说有能听到，能看到。那8点钟我们就准时开始吧，因为今天的内容稍微有一点点多啊。今天呢，我们的主题呢，我把这边放大。今天啊，我们主题是讲一讲关于这个氢能源的这个概念啊，因为大家相信关注我们 Go Markets 的这个朋友们应该也看到，我们在去年下半年开始呢，一直在给咱们客户着力推荐，从这个新能源汽车，像是特斯拉啊，小这个理想啊，然后包括蔚来汽车啊等等。但是呢，现在的话，包括蔚来汽车呢，价格有所回落，然后呢，像是特斯拉的话，最近还是比较难去创新高啊。但是澳洲却吃到了这一波的红利，就是像是很多的这个锂电、锂矿啊，这些都是有不错的涨幅。那我最近这几天呢，也有一些客户啊问我说，哎，澳洲股票最近上周开始好像有了一些回调啊，听说啊这个氢能源。好，这个氢能好像还不错哈，有什么可以值得关注的吗？因为像澳洲的话，虽然在后端，像这一次的这个新能源汽车没有办法吃到一些后端的红利，像是一些车企的一些股市上面的红利啊，但是呢，在前端的能源生产方面，锂矿啊，包括现在的这个铝矿啊，然后包括稀土啊，都是有不错的一些资源。那像澳洲的话，在氢能方面，未来10年或者说20年、30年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优势吗？那我最近也有一些客户会问啊，那今天呢，我们就来讲一讲这个话题。那开始之前呢，我们还是按照老规矩要讲一下这个免责声明。我们所有的这个今天晚上的信息呢，都是一般性的建议，那仅代表我个人的这个观点和经验，并不代表这个 Go Markets 的观点或者立场，并且呢，所有我们的信息都是一般性建议，并不构成您的个人目标或者财务状况需求，所以呢，您需要考虑到自身的一个风险和这个回报的情况，再来考虑具体的一个投资。那这个呢，是我自己本人的一些自我介绍，我就不多说了。我是18年开始在咱们 Go Markets，如果是咱们这边的老客户的话，应该对我也是非常熟悉了。然后呢，这个是我们之前的一些YouTube 的，包括一些跟外部的异议啊直播的一些节目。那我们公司呢，还是照旧讲一下，这个15年呢是在澳洲是成立了Go Markets 的中文部。目前呢，我们的中文部是专门服务于咱们澳洲本土的这个华人这个讲华语的客户。那我们是在04年的时候获取的澳洲的金融服务牌照。那我们目前呢，这个相关的交易产品啊，我们的资金隔离呢，这个方面呢，大家也可以放心，是严格按照澳洲证监会的一个监管，对所有的客户呢实行资金分离的一个制度，所有客户的资金呢都是安全存放在澳大利亚最大的国民银行里面，信托账户里面，并且呢都是要每天跟银行进行审核和结算。那我们现在能交易的产品呢？有外汇、黄金、白银、全球股指、原油，然后包括呢，现在咱们讲的澳洲股票、美国股票、香港的股票等等这些。然后呢，我们再讲一讲这个，我们现在也是从去年开始啊，也是冠名赞助了欧洲这个切尔西俱乐部。然后呢，我们来讲一讲最近这个 POS 的一个走势啊。如果从去年下半年关注我们公司，有关注到这只股票的话，应该这1年来说应该是收益还不错啊。我自己本人是差不多8毛多的时候开始推荐我这边的客户去关注买这只公司的股票 PLS，它是一个锂矿的公司。那去年一年来说，我们看到，2020年9月份的时候，它的股价才3毛多，那到现在呢？上个星期最高是涨到了2.5块左右，这两天呢是有所回落，回调在一个2块钱价格的左右，所以总的来说应该说是表现应该是非常好的，不管是从去年9月份开始，还是说从今年年初开始，我这边有一些客户买的比较好的，可能8毛多买，可能后面买进去可能1块左右，1块1、1块2、1块3都有买进去啊。那总的来说收益还是不错的。那目前呢，这只公司的股票，我们从技术角度来看的话，目前2块钱还是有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支撑位。我们可以看一下之前，
每次的这个回调都基本上是在2块钱的价格能够得以支撑，然后呢继续上行。那价格目前的压力呢，基本上是在2块5左右，所以这两个价格的一个有效的支撑和这个压力位呢，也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如果您手里现在还是持有 PLS 的话，那另外一个也是锂矿概念的一个公司呢，叫 ORE，大家呢也可以去看一下。它尽管它去年一年来说，它的股价的增长没有刚刚这个 PLS 来的猛，但是总的来说表现还是不错的。去年9月份的时候，价格基本上是在2块多不到3块钱的价格，那现在呢，价格是在9块多，也一年来说也是翻了3倍，所以呢，也基本上还是不错的，并且呢，它比较好的地方是，它从去年应该说是今年吧，今年它是跟澳洲的另外一家锂矿公司 Galaxy，代码呢是 GXY，两家呢公司是合并了，那它合并之后呢，很有可能有望是成为全球10大锂矿公司之一，所以呢，大家也可以看到它相对的股价呢，肯定是会比 PLS 来的要贵一些的。那这个呢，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那很多人说呢，现在锂矿的这个狂潮都已经开始热了，对吧？那都已经涨得那么高了，我已经错过了这样子的机会，或者说，我之前卖飞了，就是可能买进去吃到了一点点的这个涨幅，我就已经卖掉了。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其他的可以去关注，或者说长线布局的吗？那前两天我有一个客户来问我说，我看到这个相关的报道啊，说这个氢能源未来是可以取代这个新能源汽车锂电池的电池汽车的，想问一下说，哎，咱们澳洲有没有一个优势，或者说值得去关注的一些行业或者公司啊？那我这边呢也是专门去这两天也是做了一些 research 啊，大家呢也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在。很多人问说，哎，那现在我还可以投资布局氢能源吗？那这个就不得不说到最近中国的一些，如果大家是家里可能老家是东北啊，东北三省啊这些地方的话，应该也都知道，这个国内现在这个限电啊。停电啊，很严重。那其实呢，一部分的原因，可能现在网上有各种各样的一个解读吧。那一部分的原因呢，其实主要还是咱们中国的一个双碳目标，一个是碳达峰，一个是碳中和。那很多人可能第一次听说这个词啊，我就大概解释一下。这个所谓的碳达峰呢，就是说中国是承诺在2030年之前，二氧化碳的排放量不再增长，达到峰值之后会再慢慢降下去。那到2060年的时候呢，针对碳排放要采用植树、节能减排等等方式来全部抵消掉，这个呢就是碳中和。所以呢，目前的这个双碳目标啊，这个碳中和也好，碳达峰也好，其实不光光只有中国在做。那这个概念呢，之前是由欧盟提出来的，包括现在其实美国也好，澳洲也好，等等，基本上世界上所有的这个发达国家或者说发展中国家都把碳中和，这个碳达峰当成了未来，10年，应该说是20年、30年、50年未来的一个对于环境，的一个环保一样的这个话题做出的一些目标。所以呢，现在呢，这个氢能源啊，关于这个氢能源的讨论度呢，也是非常的火热，因为尽管呢，锂电池的汽车在发展过程当中啊，其实是避免了很多传统的燃油汽车它在使用的时候一些排放的污气、尾气，但是呢，因为锂电池呢，它的这个汽车啊，目前其实总的来说还是有一定的技术上的局限。并且呢，它其实锂电池废弃之后，它还是会造成一定的一个污染，包括它在生产过程中还是会造成一定的这个环境污染，包括刚刚说到的一定的二氧化碳的一个排放。所以呢，现在很多关于这个氢能源的讨论也是非常的火热。但是呢，这个氢能源呢，其实并不是像我们传统的燃油汽车所使用的石油，或者说我们传统讨论的一些天然气。或者说煤炭，它并不是本身天然存在在这个地球以下的。比如说，我们要去挖石油，或者说需要去勘探天然气，去挖煤炭，它是需要人类一定的这个流程工艺来制作的。所以呢，我们就要去研究一下你在这个
氢能源这个是怎么样能够生产过出来的？那因为我本身不是学化学的，那这边呢就简单的跟大家去说一下它基本上的一个原理啊，就是它原理来说呢，应该是电解水的一个逆反应，也就是说它是这个化学公式是大家在这边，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了解一下。那总的来说，它的动力来源呢是氢气和氧气反应之后产生的电能。但是呢，因为它在生产这个氢气的过程中啊，它其实排放物只有水，也就是说啊，水就是氢气和氧气反应之后就能产生一定的这个电能，那它排放物呢也就只有水，所以呢它对环境没几乎来说是没有任何的污染的，并且呢也能够达到刚刚我提到的这个双碳的目标，因为它的排放物来说其实是没有二氧化碳了的。所以呢刚刚也讲到说关于这个碳达峰和碳中和，目前也是全球各个国家必须要面临的一个国家任务。那接下来呢，关于去怎么样去寻找这个清洁能源，那这个其中呢，目前相对来说比较成熟的这个氢能源呢，就成了最好的一个选择。那根据目前的中金在这个报告当中的预测啊，说这个中国在2060年碳中和的情况下呢，接下来会有8%的能源结构呢需要完全依赖清洁的氢气能源。所以总的来说，应该说是未来30年到40年吧，这个市场呢还是非常大的。关于这个氢能源来说，那关于刚刚也跟大家就是简单的说了一下这个氢气是该怎么样去生产出来的。那根据这个氢气生产的一个流程呢，我们又分为了3种不一样的氢能源。因为刚刚跟大家讲过嘛，这个氢气它不是本身自然存在在地球上啊，我们只要去简单去挖就可以了，而是说它还是需要一定的工艺或者流程去制造出来。那么它制造过程当中的流程和方法就至关重要，就决定了它是不是能够符合真正的我们说的绿色环保的氢气燃料、氢能源。那这边呢，目前国际上把目前的这个氢能源啊，主要分成了3类，根据它不一样的一个制作工艺和这个制作方法，主要分为了3类。第一类呢叫做灰氢，因为它这个灰氢呢，基本上我们可以大家可以理解成就是传统的像是化石燃料或者说这个煤气来制造，通过这一部分来对水呢进行电解水的一个逆反应形成的这个氢气呢，这个叫做灰氢。那灰氢制作的过程中呢，它其实每1公斤的灰氢的话，它还是会产生8.5到10公斤的二氧化碳，所以呢，它其实应该说是基本上还是不是很环保的。那对环境的污染呢还是比较大的。那第二类呢叫做蓝氢，蓝氢呢是它在生产的过程中呢会进行一个碳封存，就是应该目前也是国际上面比较流行的一个环保概念，叫做碳封存与碳储存，相对来说也是现在这个很多公司去或者说企业去致力去发展的这一些的这个目标。但是呢，它的生产过程中呢，尽管会产生一定的二氧化碳排放，但是呢，会比刚刚提到的灰氢啊来的呢要好得多。基本上它是目前是每1公斤的氢气生产呢，会产生0.8到4.4公斤的二氧化碳。那最后一个呢叫做绿氢，那真正这个绿氢呢才是我们今天所要说的真正是环保清洁能源的这个氢能源。那它呢是主要是利用现在目前可再生能源，像是风电、光伏、水电等等，通过这些方法呢，对这个水进行加热，进行电解质的逆反应来获取的这个氢气呢，那基本上可以说是零排放、零污染，所以呢，这个被称为是green hydrogen，就是我们说的这个绿氢，那这一部分呢，才是我们接下来说要去，包括这个各个国家着力需要去发展的一个目标。那关于这个氢气啊，很多人可能大家都不是，因为不是在我们传统的生活当中去应用的这么一个原料，所以大家呢对这个氢能源来说还不是特别了解，就关于它的安全性啊，包括它的使用情况啊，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目前有没有投入生产，
或者说投入到大家日常的使用过程、生活过程当中，可能不是特别了解。氢能源或者说氢能汽车啊，它跟电动汽车呢，我这边呢也大概做了一个对比啊。首先呢，氢能源的汽车跟燃油汽车如果进行对比的话，那结果呢也是显而易见的。这个关于碳排放和二氧化碳二碳排放和这个有害物质的这个排放来说，首先氢能源只要它使用的是氯氢，刚刚提到的这个氯氢，那相对来说它基本上是属于零污染的，因为它最终排放出来的只有水。那燃油汽车这个就不用说了，基本上对环境是应该说是比较大的一个污染的。那另外一个呢，氢能源汽车如果跟现在的电动汽车相比啊，因为大家也都知道，现在电动汽车尽管在不管是在国内也好，或者说欧盟国家或者说美国也好，普及范围算是挺广的，基本上也是大家平常也会家庭也会考虑去买的一个汽车。但是呢，它会存在的一个问题就是说，第一，它的这个电池成本是比较贵的。那第二呢，就是每一次加电啊，充电它耗时的时间是比较久的。那第三呢，就是说它的续航能力不是特别高，可能现在目前市面上续航能力，车企宣传的可能有600到800公里，但是呢，基本上可能在城市跑一跑了，可能500、600公里就已经基本上是顶死了。但是呢，氢能源汽车的话，它的能量密度来说啊，总体来说它比电动汽车要来高得多，并且呢，它电能的转化率是比较高的，能够达到60%，也就是说它的动力是非常足的。那第三个呢，如果氢能，那很多人说，那我为什么还要这么大费周章，对吧？刚刚提到要把风能、电、太阳能，这个光伏能又转化成氢能来使用呢？我干脆直接用风能、太阳能来发动汽车，或者说发动一些工业生产不就好了嘛？但是这个就存在刚刚这个说到的这个风能、太阳能啊，它是不易储存、不利于运输的这么一个问题。那相对应来说，氢呢，它可以以气体也好，或者说液体的形式来储存，通过管道也好，或者说大卡车运输也好，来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储存运输，那这样子呢也比较好保管。那像是中国来说，中国西部可能相对来说风能或者的太阳能会比较丰富一些，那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通过管道或者卡车运输运到就是能源需求比较高的东部地区来进行使用。那这个呢就是相对应来说氢能源跟这个风能太阳能的一个对比的一个情况。那目前呢氢能源这个汽车啊，其实在市面上或者说市场上是有运用的。那这边呢也给大家看了一下，目前呢基本上市面上来说，主要是由一些重型、中重型的一些卡车在运用，比较少有一些寻常的家用的小轿车啊，或者说小汽车来运用到这个氢能源。那其实目前市面上是有一些或者说一些大型的车企啊，是有开发出几款的这个氢能源汽车，像是最早的就是日本的丰田，是在2014年的时候，当时上市第一款氢能源的汽车叫做 Mirai，那后面呢，都包括去年吧，我记得，包括韩国的现代和中国的长城，都是陆续呢有发布这个氢能源的汽车。那其实很多车企啊，我们都知道，它包括刚刚提到的这个日本的丰田，韩国的现代，它尽管呢现在主要还是以燃油汽车为主啊，但是它其实陆陆续续都有去关注最新的一些能源新型的这个能源汽车的一些技术。但是呢，车企我们看到它其实愿景是很好的。他希望去发布一些氢能源，那包括不管是以占领市场的一个角度，还是获取领取国家，不管是欧盟、美国还是中国的一些补贴政策也好，但是呢，愿景很好，但是实际呢，确实不是特别好。像是去年的时候，全球啊，前提是全球，整个全球氢能源汽车的销量呢，是只有9006台，应该说可能都抵不上一些车企一个月的这个车子的一个交付量。那主要呢原因呢，应该大家也都是很清楚的，就是首先我们买这个汽车，我不能光考虑它性能怎么样，首先我要考虑价格，对吧？然后呢，我要考虑到它的加油呢方不方，这个加那个能，不管是加油也好，充电也好，方不方便？那第三呢，这个像安全性啊这些都得要考虑。
那目前呢，为什么氢能源没有普及呢？我这边也给大家从制作的源头，就是上游氢能源的这个源头到中游再到下游呢，罗列了几个这个原因啊。首先是上游的这个制氢，首先呢，目前全球各个国家来说啊，获取这个滤氢的技术呢，成熟还不够成熟，因为刚刚呢跟大家提过，是有灰氢、蓝氢、绿氢。绿氢的话是需要将电能，需要将这个光伏能、水能和风能呢这些来转化成绿氢。那这个呢，首先技术不成熟，第二呢成本比较高。像现在的话，我前两天是看了一篇报道啊，目前绿氢来说，基本上1公斤的成本啊，我们首先就是说它的制作成本得要25块钱1公斤。那如果再考虑到运输啊各个方面的这个成本，真正到加氢站的话，起码价格得要翻个倍，也就是差不多50块钱1公斤。那折算下来的话，基本上应该算是燃油价格的2到3倍。然后，算下来可能比这个电池车的这个成本都还要高。所以首先，你真正在我们在加氢的这个过程上当中，我就要考虑到我的自己使用消费者的一个成本。那本身它如果在上游的制作过程中，它的成本就已经比较高了。那再运输到下游，咱们消费者在使用的时候，它成本更高。那我为什么要去买这个氢能源的汽车呢？那我燃油汽车不好用吗？或者说电动汽车不好用吗？那所以呢，这个首先是上游的一个问题。那其次呢，关于这个中游的运输的问题，那刚刚呢也跟大家提到的嘛，目前关于氢能源氢气的一个运输呢，主要分为2种形式，一种呢就是我们平时常见的高速公路上这种槽罐车，就是大型的这种拖车啊，后面背着一个气罐，那这种呢是运输拖车的一个运输情况。那这种呢就存在一个问题，就是它的运输效率啊太低了。那第二个呢，如果用的是管道的运输的话，比如说像是中国目前其实有很多的天然气的一个管道，或者说中国跟俄罗斯啊之间都有很多的这个天然气管道，但是呢，因为氢气的运输当中，它对管道呢是有腐蚀性的，所以传统的天然气的广告的天然气的管道的话，是没有办法直接拿来运输这个氢气的，那是需要一定的改造，重新进行设计，重新进行这个加工制造，这个管道呢才可以被用来用于氢气运输。所以呢，这个相对来说你这个成本啊又会更高了。那关于第三个呢，这个下游的加氢的问题啊，刚刚也跟大家去提到嘛，首先你的上游的成本就很贵了，那下游如果有国家的补贴，对吧？就跟国家这个中国或者说美国、欧洲、英国前几年一样，这个国家为了大力这个督促或者说鼓励电动汽车的一个普及，可能会对车企或者消费者进行一定程度或者比例的补贴。那大家就是说，那既然氢能这么好，国家又这么希望需要达到这个碳中和、碳达峰这个目标，那能不能进行一定程度的补贴呢？那我们就要想一想，你成本上面如果加氢的这个过程中如果补贴的话，那关于这个加氢站，那本身来说又需要更大的成本，因为加氢站目前来说，建设一个加氢站，相比于一个这个传统的加油站，或者说现在的一个充电桩，或者说换电站这样子的一个成本来说，又比他们要高的来得多得多。那其次呢，因为目前中国来说，主要它加氢站的核心的设备啊，这设备因为我不是特别了解，所以我就不多做介绍。那目前它加氢站的核心的成本呢，又是依赖在日本身上，所以说呢，不管是制氢也好，中间的运输也好，还是下游的加氢也好，很多不管是技术上面，还是成本上面，包括基础设施上面，都还不是特别特别的成熟，这也是导致了为什么我刚刚跟大家去提到，尽管氢能源的汽车这么好，那它去年呢，真正销售一年全球只销售出去了9000多台，甚至都不到1万台的一个原因。
所以呢，这个也是目前氢能源汽车没有办法真正普及出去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啊。那分析完关于目前氢能源的汽车，未来的一个市场和目前在技术上面遇到的一些难题和困难的话，那我们就讲一讲，那在澳洲目前来说，应该是错过了这个锂电池或者说新能源汽车的这个比较大的一个布局啊，尽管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锂矿啊往外生产，但它毕竟赚的是前端的钱嘛。那澳洲在未来有没有一些在这个氢能源上面有一些布局或者说发展呢？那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我在澳洲这个网站应该是什么 Prime Minister of Australia，就是澳大利亚总理的这个专门的一个网站 Media Release，就是他总理的一个媒体发布的一个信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信息呢是在上个星期哎上个星期吧上个星期发布的这个关于澳大利亚这个未来氢能行业来这个创造更多的就业，然后呢降低这个排放，并且呢来刺激这个澳洲的偏远地区的一些经济。那这个呢是澳洲这个莫里森啊，他在上个星期当时发布的一个媒体的一个宣传。那澳洲的能源部呢，其实也在去年的时候就已经发布了一份重磅的文件啊，叫做技术投资路线图。那也是披露呢，澳洲政府会在未来的10年左右的时间，会重点去支持像是氢能、电池、绿色钢铁、碳捕捉和碳储存、土壤碳固定等5类低排放能源的技术。那在这一份文件里面呢，也是按照投资的优先等级啊，把能源技术呢分成了4个等级。那我刚刚提到了关于这个氢能啊、电池啊、绿色钢铁啊等等，这个呢就属于最高的优先等级。也就是说，未来不管有什么最好的、最优先的一些政策呢，都可以提前给这些这个技术领域呢进行补贴和资助。那在这一个重磅文件里面，包括呢，在这一份上个星期莫里森发布的一个媒体的一个宣传信息文稿当中呢，也是提到啊，未来呢，关于这个氢能的这个行业啊，目标呢是会把氢能生产的成本呢降到每公斤2澳元以下。那记不记得我刚刚说到的，目前氢的一个生产的成本至少在25块钱一公斤。那这个现在呢，在这一份文件当中，包括上个星期这个总理发布的这个宣传文稿当中提到说，会把这个氢的生产成本啊降到每公斤2澳元以下。那并且呢，澳洲这边呢也是计划在2050年之前啊，会根据这个氢行业的这个氢能生产行业的一个行业呢，来增加这个就业，至少增加8000个就业机会，并且呢，也是希望通过氢能的这个生产呢，希望给这个澳洲整体的国民生产总值 GDP 啊，是增加110亿澳元。所以呢，其实总的来说，我们可以看到，澳洲呢目前下了这么一个大这一步大棋啊，它是计划投资在未来投资呢680亿澳元的布局这个氢能源啊，应该说是野心还是不小的，还是这个寄了比较大的一个希望的。那很多人说，那关于这个氢能，刚刚提到的这个绿氢的一个生产，澳洲有没有一些先天的一个优势，或者说能够生产这么多氢能源出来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一份呢，我给大家截了一个图，这个呢是澳大利亚这个地理这个科学呢，这个应该是属于澳洲的政府网站吧，提供的一张关于澳大利亚可再生氢能这个前景，并且呢是并不考虑基础设施限制的一个情况下，来绘制出来的一个澳大利亚的一个地图。那颜色绿色颜色更深的呢，是代表它的可持续性，或者说会有更高的这个潜力，更好的一个潜力去发展这个氢能源建设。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成片成片的绿色呢，是主要集中在第一是在南澳阿德莱德附近，第二呢是在这个
中部这个北领地这一块沙漠附近，第三呢是在这个昆士兰州这一块附近，那第四个呢就是西澳这一块大片大片的这个贫瘠的土地上面这一块，那所以呢也是基本上是符合了刚刚莫里森发布的这个新闻文稿啊，关于如何提高偏远地区澳洲的这个经济的一个愿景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颜色绿色颜色越深的是越集中在是偏远澳洲的偏远地区部分，因为刚刚跟大家有提到嘛，绿青的生产过程它主要是靠这个水电水能，然后呢光伏太阳能等等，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是应该是属于集中在水能啊，或者说是这个太阳比较集中的一些地方，包括塔斯马尼亚这些，也都是这个生产的这个氢能的这个潜力是非常大的一个情况。所以总的来说，在这个自然资源上面，澳洲应该是属于有这个得天独厚的一个优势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澳洲呢目前的一个期望来说。这张图呢，是我从澳大利亚，这个应该是能源局吧，应该是澳大利亚能源局，我忘了这个文件叫什么。对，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呢，可以明天上班之后啊，我们小助手要这么一个PDF 的一个文档，它是一个算是澳大利亚氢能市场的一个研究报告，全部英文的，然后呢比较长比较多，信息呢也比较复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问我们小助手要一下，或者说大家也可以截个图，这个网站我给大家列举出来了。那其中呢有一张图啊，就是讲了关于澳洲呢生产了氢能之后会如何使用的一个问题。首先呢，从最左边啊，我刚刚跟大家提到会使用风能、太阳能等等来生产出这个氢能源，包括这个水啊这些。水能的这个水力的这个电力供应呢，来生产出这个氢能源，然后呢，通过港口来出口到海外国家，形成的绿氨，绿氨该怎么跟大家解释呢？也是绿色的氨气吧，也是属于化学生产过程中，需要比较多的一个原材料，或者呢，以液体的这个。这个形式呢，来对外出口。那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氢能啊，通过这个运输的方式来给交通设施啊，不管是飞机啊，包括火车啊、卡车啊，还是传统的汽车、摩托车，给提供动力。那第三个呢，就是给整体的一个行业，因为我们知道澳大利亚它主要的矿业生产还是需要比较多的一个能源的一个供应的。所以呢，也是讲了关于之后澳大利亚不管是铝的生产、锡矿也好，包括铁矿石的生产也好，包括挖油啊这些等等等等，都是需要能源供应的。那也就是说，一部分的这个氢能源呢，会用于这个矿业类或者说能源类的这个挖掘和生产。那另外一小部分呢，会给这个居民啊提供一些用电，或者说比如说澳洲刚刚跟大家提到西澳那边，比如相对来说氢能呢生产出来它就比较多，那它呢会通过一定的运输方式，会提供到墨尔本啊或者悉尼来给居民呢提供一定的这个用电。那这个呢，也是关于目前来说，澳大利亚关于这个氢能使用的一个情况。那目前根据2019年的德勤的这个事务所的报告啊，目前澳大利亚潜在的氢能产业呢，是可以创造成千上万的一个就业机会的。并且呢，高盛呢也是把这一些这个绿色氢能啊，是称为只有一代人一次才会有的，只有一代人只有一次的机会。那并且呢。这个高盛也预计啊，绿色的氢，也就是刚刚说的绿氢啊，不包括灰氢和蓝氢，能够在2050年之前呢，能够有10万亿美元的全球潜在市场。所以说呢，不管是这个投行也好，还是说这个咨询公司，包括澳洲政府本身也好，他们也都认为其实氢能的这个未来的潜力应该还是非常大的。那很多。这个咱们投资者就会比较关心了，那澳洲目前有什么公司的
股票或者说业务是做这个氢能的，或者说清洁能源的这个公司。那接下来我讲的这个公司呢，可能大家就不太能够想得到了，因为最近呢，它的股价回调的比较厉害。我上一期，也就是上个月底的时候，当时专门讲了一期关于铁矿石回调的一个网课，当时讲了 FMG、BHP 和 Rio Tinto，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当时讲了之啊啊对对，岔开一个题外话，当时讲了之后呢，我记得铁矿石的价格呢就开始回落，那直到应该是上上个星期吧，我又做了一期关于铁矿石还能不能这个抄底的这个网上的我们这边微信小视频的一个视频吧，结果星期四录的，星期五上传的，结果到星期一呢，铁矿石就一轮暴跌啊，FMG 啊，这个包括BHP 啊，这些股价都跌超过了40%，所以我不知道当时看了我们这些网课啊，包括上上个星期的这个视频的朋友们有没有躲过一劫啊？那对，那我们话说回来啊，刚刚说到这个，有哪一些澳洲的公司呢？目前有相关的氢能的这个产业，或者说有项目布局呢？那接下来要讲的公司啊，其实就是刚刚跟大家提过的这个 FMG 啊，那大家就会比较疑惑了，这个 FMG 不是一个铁矿石的公司嘛，它为什么会做这个关于沥青行业的这个项目呢？那这两张截图呢，是我其中截取了几个 FMG 他们官网上，因为我没有捕风捉影嘛，因为现在氢能来说，应该是很多上市公司都比较想要去触碰的一些热点，因为毕竟有热点了，就是投资者才会关注，有关注度了才会想要去买嘛。所以说，不管是中国或者美国，或者说现在澳洲也好，但凡跟氢能沾上点边的一些公司啊，一些尤其是一些小型的上市公司啊，但凡有一点捕风捉影的话，它的股价呢都会涨得比较多。那我接下来要讲的这些呢，信息啊，包括新闻都是从公司官网上这个去获取的，也就是说它是公开的一个公告，所以呢，并没有说媒体对这些信息啊进行额外的解读，或者说捕风捉影，而是在于公司它自己发布出来的一个这么一个新闻，所以还应该说是新闻信息渠道都算是比较靠谱的。其中截的一个呢，是第一个是在今年的6月份发的，就是这个 FMG 啊，它是跟塔斯马尼亚的这个公司叫做 Taskports。是签订了一个合约，是关于这个共同来经营这个绿氢的一个项目。那大家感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去看一下。那这个项目之后呢，FMG 呢是可以获得250个 megawatts 的这个绿氢的一个项目在，在北边的塔斯马尼亚，这个叫做 Bell Bay 这个地方。那他签的这个项目呢，那他用来干什么呢？主要是给海外的一些，因为刚刚跟大家去提到嘛，澳洲它未来是希望可以通过氢能源的出口，重新成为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能源型或者说资源出口型的一个国家。那在去年12月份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澳大利亚呢也是跟日本的一些这个公司啊。因为我对这两个公司不是特别了解，如果跟对日本企业比较关注的话，应该可能也都知道这个叫卡瓦萨基这个公司呢，能源这个公司呢，也是签订了关于未来会给日本呢提供一定的这个清洁能源、氢能源的这个提供。那因为刚刚也说到嘛，这个日本的这些国家，日本的这两个公司呢，它是比较大型的一个应该也是算是能源型的一个公司吧，所以呢，它也是有比较多比较好的一些能源运输的一个设备，比如说槽罐车啊、油罐车啊一些管道，所以呢，FMG 呢也挺聪明的，它首先呢它也是有这个源头，它能够获取一定的氢能源，然后呢去跟这些需要后端去消耗这些氢能源的一些大型的企业，或者说有能力能够长期进行帮忙去运输的一些企业去签订一些合约和合作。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 FMG 呢应该是属于目前所有跟氢能源相关里面的公司里面应该算是
中大型的，在澳洲板块市场上面应该算是中大型的一些企业了。那大家呢，也可以在接下来的这个过程中啊，去着重去关注一下，像是 FMG 这一类的这个氢能源的一个项目，未来呢有没有一些更多的一个前景和发展？但因为 FMG 我们知道它的主业其实还是铁矿石嘛，毕竟它铁矿石这一块来说，尽管这，对吧？一两周呢，价格回调的是挺厉害的，但是呢，它其实还是赚钱的，最主要它还是赚钱的。所以呢，它氢能来说，不管是氢能投资，它对它到底是好是坏，或者说氢能这块投资到底是赚钱还是亏钱，对它本身整体的一个业务情况或者收益情况来说，应该是影响比较小的。但只是说它未来啊，投出去有没有未来的一个增长点？能不能有实现一个爆发呢？那可能会得要到未来真正市场逐渐成熟之后才能知道。那另外一家公司啊，大家可能也都比较熟悉了，可能很多咱们家里都是用它的这个电或者说热水或者说水的这个叫做 Origin，股票代码呢叫 ORG。那 ORG 呢，它其实也跟刚刚跟大家提到的 FMG 的情况类似啊，它也是比较聪明的。这两个公告呢，也是我从 Origin 的公司的官网截取出来的一个公告，一个呢是在去年2020年11月份的时候，是关于呢这个 Origin 呢也是跟这个塔斯马尼亚的这个 Bell Bay 啊，也是签订了关于这个接下来呢会实行一个价值320万的 feasibility 可行性的一个研究，来关于这个氯氢的一个出口和氨气这个设备在这个塔斯马尼亚的这个 Bell Bay 这边。那到时候呢，如果真正的建成了之后啊，会给予这个 Origin 有能够超过500 megawatts 的这个这个厂的一个设备，能够呢生产更这个能够生产的42万吨这个零排放的氨气，所以这个呢应该还是比较不错的，因为 Origin 它本身就是一个能源型的一个公司嘛，那相比于 FMG 的话，因为 FMG 它刚刚跟大家提到它是铁矿型的公司，那它如果真的有这个氯气，它如果真的有这个氢气的话，它还是需要考虑到运输。所以呢，他就得不得不跟日本或者说其他目前比较大型的一些能源型的公司去跟他们合作他们的这个能源运输或者能源管道。但因为 Orange 他们自己本身就是一个能源型的公司，所以呢，他不需要去考虑那么多，他只需要考虑，哎，我前端有一定的能源供给就可以了。那到2021年，就是今年的4月份的时候呢，这个Origin 啊，也是跟这个叫做 Port of Townsville，应该是在昆州吧，昆州这么一个地方呢，是签订了同样的这个氢气的一个项目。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它不跟这个 FMG 一样，它还考虑到后端的一个销售，它不需要后端的销售，它自己本身就是一个能源公司，它也能够运输，有所有的一个设备，所以呢，它只需要考虑到前端的一个这个氯氢项目的一个源头就可以了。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相对应来说，可能考虑到氢能源的话，可能 Origin 它是最直接、最这个直观能够获取到这一部分利润的一个公司。那下面的一个公司呢，大家呢可能也都比较了解它，它叫 Centus，然后股票代码呢是 STO。那如果说它跟这个氢能源有一定相关性的话，好像又有点牵强。但是你如果说跟它没有任何相关性吧，我看了看，它其实还是有去考虑到未来氢能源的一个市场，逐步做出的一个公司战略，业务上的一个调整。我们可以看到这几篇呢，也是我从 Santos 他们公司官网截取的一个公告的一些标题啊。2020年，我们可以看到它呢，Santos 呢也是认为这个 hydrogen 就是 hydrogen 这个氢气是比较未来有市场的，所以呢，它未来呢会逐步通过碳储存和碳捕捉的这么一个技术方法来实现这个氢能源。那包括从今年的4月份和6月份的一些公告，我们都可以看到说这个 Santos 啊很欢迎 CCS，就是刚刚跟大家提到的 Carbon Capture and Carbon Storage，就是碳捕捉和碳储存。然后呢，
Santos Welcome CCS and Hydrogen Focus，就是氢气的一个关注。那另外一个六月份的呢，就是还是说的这个 CCS 的这个项目，就是碳捕捉和碳储存的一个项目。因为刚刚跟大家去提到嘛，可能有一些咱们朋友这个听众朋友们后来的不知道这个碳储存和碳捕捉啊，是在前面跟大家去提过的，有三种氢的一个制作方法，一个是灰氢，一个是蓝氢，一个是绿氢。那其中呢，绿氢就是刚刚跟大家一再去强调的，用可再生的氢源能源生产出来的这个氢呢，零排放的这个氢呢，叫做绿氢。那另外一个蓝氢呢，就是说它可能生产的过程中会有一定的排放，但是呢，它大部分的二氧化碳或者碳排放物是被一个叫做 CCS，就是碳捕捉和碳储存的技术给封存起来了，所以呢，它相对应的碳排放的量呢，没有像传统的加煤呀，或者说天然气生产出来的这个氢气，它造成的二氧化碳的排放更多。那这个部分呢，就是 STO Santos 呢，它现在着力研究的这个关于碳排放和碳储存的一个技术。所以你说它跟氢能源不相关吧？它也有点相关性，因为它是为了实现这个氢能源，清洁能源获取。但你说它不相关吧？好像也有一点不相关，因为它并不是着重于跟刚刚跟大家去提过的 FMG 也好，或者说是 Origin 也好，它是专门投资到了一些氢的一些生产氢的一些项目，它更多关注的是一个技术层面吧，它应该说是更多关注的是一个技术层面，所以这三家公司呢，应该是目前澳洲大盘股来说市场上面跟氢能源相关性比较强的三家公司。可以去，大家呢可以去平时去关注一下他们相关的一些新闻，一个是 STO，一个 ORG，一个是 FMG 这三家公司。那当然，我的意思并不是说让大家，对吧？今天听了之后，明天继续去买。我们所有包括信息的一些解读也好，包括给大家去讲解这些信息也好，最终是希望大家有一个对于这个事件或者热点发生的这个过程当中，有个更深的一个理解，或者说自己能有动力，或者说有一个初步的一个概念去做一个研究。因为氢能源就像我刚刚跟大家去提到的，它现在为什么没有普及，原因是什么？也就是说它还是有一些技术难关是难以攻克的，但是你不能完全否认它不好。就像我们如果倒回去10年之前，你可能觉得说啊，电动汽车可能会在我们生活中会这么普及，会占据或者说完全取代燃油汽车这个事情，你10年前或者20年之前可能是根本当时想都不敢想，但是在10年20年之后的今天就发生了。所以说呢，同样的，我们去讨论，现在去讨论氢能源，可能现在为时过早，但并不代表未来20年、30年甚至50年之后，这个并不是说完全没有可能的。那刚刚呢，跟大家去讲了三只澳洲公司呢比较大的一些大盘股的公司，关于氢能源的一些布局和一些业务的一个情况。那很多咱们的朋友说，啊，那澳洲有没有一些专门只做氢能源或者氢能源概念的一些小盘股啊？那因为首先这个概念小盘股呢，我先还是跟大家做一个风险提示啊，小盘股我们都知道，它公司的股价比较低。但是呢，同样的一个情况，它的风险呢也会比较高，因为这些氢能源概念来说，它不像我们刚刚提到的 Santos、Origin 或者说 FMG，它自己有公司已经成型或者说盈利的一个业务，可以支撑这个公司对于氢能源也好，或者说刚刚提到 SSC 的这个技术研究也好，可以支撑得起这些开支。那如果说一家小公司它本身就没有什么钱，本身就没有盈利，那如果一旦有一个项目，或者说一旦它的氢能源技术或者项目上面有一些风险，或者现金流有一些风险呢，它就直接可能会面临的就是一个破产或者说退市的一个风险。所以呢，大家呢关于这些小盘股的话，也是额外需要去有一定的风险意识的，并不是说，哦，我今天买进去，可能我真的我能等到它翻10倍、20倍，甚至说50倍的那一天，有可能它什么都没有了，对吧？但是呢，我还是给大家呢罗列出来了几只，这个目前澳洲市场上氢能源概念的股票的这几只啊，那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但并不是说啊让大家直接去买。那这几只公司的股票，我们可以看股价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也是非常低的，1毛钱、
1毛钱、1毛2、1块2，最贵的就1块2，对吧？还有这是什么6分9的、2毛6的，还2毛1的、2毛2的，基本上可能就几毛钱这样子的一个价格。那他遇到的一个问题，我打个比方。比如说，我们很多人看到说，哎，这个 GEV 对吧？它价格那么便宜，才1毛钱，那对吧？我如果涨到2毛钱，我是不是就直接翻倍了？那你怎么不说它有可能会跌到像刚刚跟大家看到的，有可能会6分9呢？所以这个小盘股的话，它什么样的一个风险都是有的。所以大家在去看这些公司的同时呢，也一定要去做一下这个公司的一个研究，自己去研究一下，而不是说我闭着眼睛，对吧？这些公司反正那么便宜，我买买买。也有可能会有，不排除我刚刚跟大家去说的，会有这个一定的风险，破产的风险，或者说直接退市的一个风险。所以呢，这边也是千叮咛万嘱咐，一定要提醒大家，让大家呢做好这个风险把控，要有一定的风险意识，并不是意味着我今天1毛钱买进去，它涨到了2毛，它就会翻倍，它也有可能会跌到5分，这个不排除2分、3分，或者说1分的可能性都会有。这个股市市场上面什么都会发生。但是呢，我们不得不否认的是啊，它这些公司呢，在过去的一年当中表现应该是非常好的，不管是一年还是一周来说，表现是非常好的，一周涨幅20%几，80%几的都有，一年呢涨个3倍、20多倍的都有啊。那这个呢，大家也就自己去做一个风险把控了。反正我的观点呢，始终都是咱们做这些小盘股，对吧？都要用一些不痛不痒的一些零花钱。甚至说，这个，我觉得大的一些，比如说影响到我们自己生活啊、生活品质的这一些资金，咱们就不用考虑了，用一些零花钱，对吧？平时买奶茶的钱，然后吃个外卖的钱，考虑考虑就可以了。那这些公司呢，毕竟呢，他们的主营业务虽然是氢能源，但是刚刚跟大家提到，现在氢能源毕竟这个概念并没有实现真正的一个商业化，并没有真正的盈利，所以呢，投资有风险，大家还是要谨慎一些。那今天呢，我准备的一个内容啊，基本上就是差不多了。然后呢，在最后呢，做一下我们公司的广告吧。所有我们这边的这个信息呢，都是一般性的建议。那大家呢，需要做好自己的一个research。那我们 Go Markets 中文部呢，也是给通过各种各样的信息渠道呢，给到我们中文的这个中文部的客户呢，每天的一个及时的市场的一个更新，包括早上的中文提示的短信。然后刚刚跟大家也有提过，在微信包括 YouTube 上面的这个中文的短视频和每天的邮件报告。那每个月呢，我们也会给大家提供中文版的一个股评和汇评的一个报告。然后呢，每周呢，我们也有线上的直播的一个讲堂和网课，大家呢也会有一个自己的直属的一个客户经理。那这个呢，是我们平时会给客户给到的一个股评或者汇评吧。那最后呢，留个5分钟时间吧，给大家呢留一个问答时间，看一下咱们这边呢关于今天的一个。网课啊，内容啊，有没有一些问题？那咱们可以直接在这个问答区里面提出问题，那我这边呢，来给大家做一个解答。我看到，这边有朋友在问说，请问石油怎么看？石油的话，我在昨天。下午吧，给到我这边的一个客户呢，也是看了一下，这个未来的这个石油啊，石油昨天的话，CBA 就是 Commonwealth 这个联邦银行的一个分析师呢，是更改了这个石油对于今年它的一个未来的价格看涨到85美金，我说的是美国油啊，USO，然后呢，应该是摩根。大通吧，还是高盛？哎，哦，不对，高盛呢是在前两天，从这个美国油的价格，当时从80美金看涨80美金，是改到了目标价90美金。所以呢，从这两家银行的一个分析师的一个调高目标价位吧，我觉得也可以给这位朋友一个参考。然后看到有人问说，关于这个锂矿将来行情怎么看啊？我个人觉得锂矿这一波行情可能还没有结束，现在谈结束呢，还为时
上早，尤其是在这一周以来吧，铁矿石不管是铁矿石的价格可能有一些反弹，虽然可能很难跟之前跌下来的时候去比吧，铁矿石的价格有一个反弹，但更主要的是大宗商品接下来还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涨幅，不管是铁矿石和石油，然后锂矿的话，我觉得这波行情还是会有继续，但是关键的话要看你现在持有的一个成本和你未来想要加仓的一个成本价吧。我看到这边问说 WPL 什么价位出好？WPL 是这个，我不知道咱们这位朋友他的这个 WPL 的成本价是多少啊？这个就没有信息，前提的话就比较难去讲。看一下 WPL 的，我们现在看到 WPL 这个应该很清楚吧？WPL 现在是在一个比较关键的一个压力位，在24块钱的一个左右。因为之前我们可以看到，在6月份和7月份的时候，当时都是触碰到24块多，然后价格呢有一个回调。那现在呢，WPL 的话，目前的价格呢应该是在直线往上冲。但是呢，关键的价格能不能冲得破，我觉得可能还是得要再看，未来应该说是这一周吧，看一下这一周能不能冲破这个价格。但是因为考虑到 WPL Woodside Petroleum 它本身就是一个石油公司，那它现在再加上现在石油、天然气价格涨得那么高的情况下，短期来说，我个人还是会觉得有一定的空间的。当然，这个给到的不管是技术面，我刚刚分析到的20块钱、24块钱左右，还是说根据现在石油的一个未来的一个价格来说，都只是一般性的参考，就不构成个人的一个投资建议了。然后我看到咱们这边朋友说，关于 Fly Center 啊，这个 Fly Center 最近的价格应该是涨得比较多的。我自己是之前通过这个有视频吧，关于这个讲未来这个解封之后的一个事情怎么看？就是未来可以关注的一些板块。当时呢是有提到了 Fly Center、Webjet、Qantas 这些公司等等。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最近呢，Fly Center 呢，它的价格呢也是涨得比较多的。那如果说接下来真的维州啊、新州啊这些逐步解封的话，Fly Center 应该也是一个好消息。但是你要说涨回到之前的水平的话，应该也是比较难的，所以我觉得这位朋友应该还是得要去持续去关注一下这一类类似的新闻。当然，如果说这一类似的新闻就已经逐渐发酵，或者说已经能够正常通行国内旅游的话，那个时候可能相对来说，咱们价格到了一定的高位，就要去额外去谨慎一下。因为一般来说，像是新闻消息如果被市场消化完了的话，这个时候就是需要我们投资者去额外去谨慎的一个问题了。然后我看到咱们这边朋友说 CST 是什么？我不知道 CST 是什么公司，你是想说 CSL 吗？CST，不知道 CST 是什么公司啊？这位朋友可能是想要问的是 CSL 是不是？然后那个 A2M 嘛，A2M 基本上每一次讲网课都会去讲的。那首先我要声明一下啊，这个 A2 呢，我目前还是在持有的啊，大家呢，就可以把，就也不用说把我当做怎么说呢？因为我本身也是这个参与者，所以呢，我也说，事先说明一下，我手里呢是持有这个 A2 奶粉的。那 A2 的价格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呢依然还是在这个比较强的一个压力之下，近期呢是有小幅上扬的一个趋势。那如果从现在公司的一些公告和新闻广告上来看的话，公司其实从业务情况还是面临了一定的一个压力的。所以呢，应该算是比较难的吧。然后呢，技术层面上面来说，这两天应该是刚刚开始，
从下往上开始反弹，重新站上这个60天的一个均线，应该是也是比较关键的啊。但是上方的这个压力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之前两次的一个压力呢也是比较强的，在目前来说是在6.5块左右。如果我们把这根线这样子画的话，从7月份到8月份这两根线这样子一拉的话，可以看到价格是在6.5毛1左右的一个压力位是比较重的，所以呢，大家呢也可以去关注一下，如果是咱们朋友手里在持有做短线，尤其是之前在5块多买入的话，想要去吃一波短线的话，在6.5块的价格可以去额外去关注一下。那 OK，现在呢9点了，那我们这边呢就不给大家拖堂了。时间差不多了1个小时，那现在呢，大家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如果今天没有时间来得及去回复的话，像是这边问的 CSL 啊、ASB 啊、天然气啊、金矿股啊这些等等，APX 等等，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欢迎在明天上班之后，我们9点钟上班之后，跟我们这边的小助手来进行沟通，或者说直接拨打我们公司电话03-8658-0603，跟大家各自的客户经理、分析师来进行联系，好吧？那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晚上花时间来看我们这边的直播那我们晚安大家注意这个特殊时间啊，注意防护，注意安全，好吧？拜拜。